诗篇45篇，靠拉互大教士的诗是爱情的歌，交互圣乐长调用百合花。我的心唱出美好的话，我要唱为着王做的诗。我的舌亲像作家老练的笔，你比所有的查甫人较飘撇。你讲的话真优雅，得到上帝祝福直到永远。大权能的王摇着下剑，显示你的荣光甲威严。为着真理谦卑公义，你威严骑马进前，必战必胜。你的正手做通行位的事，你的钱真来，射透王对敌的心，互因拢倒伫你脚下。你的宝座是上帝所赐，线到永永远远。你的国的权柄是正直的权柄，你以爱的公义掩护不法。所以上帝，你的上帝用欢喜的油抹你，超过抹你的同伴。你的衣服有佛药、沉香、肉桂的香味。对唱艺的王宫有弦乐，互你欢喜。你王妃的中间有列国的公主，王后用上纯的金砖塔，徛伫你正边。查某囡仔着斟酌听，详细想，着袂记得你的百姓甲你老爸的家。王会恋慕你的水，伊是你的主，你着顺服。替你的人民会来送礼物，百姓中的好野人会来对你求温情。王的新娘伫宫内非常荣华，伊穿金线绣的礼服，伊穿绣花的礼服，互人牵到王面前。伴嫁的在室女缀伫后面，嘛来到你面前，因欢喜快乐，互人带进入王宫。你的子孙会续接你的列祖，你要设立因伫全地做王。我要互你的名代代受纪念，万民会永永远远称赞你。